应该就在这附近。船师傅，哎，停下。好。老船工说这水流非常古怪，你可要小心啊。放心。嫁给从军之人，送他出征，日日惊惶的滋味，娘最清楚。王府富贵，终如烟云。娘只希望你将来能有一个长相厮守、白头到老的人。女儿知道了，一切都听母亲您的。位置是这儿没错，我已经看见船骸了。不过我得多潜几次，记住啊，我潜的时间比刚才要长1倍。既然能潜这么久，干嘛现在上来？你看起来性子冷淡，其实心软。我怕潜下去时间长了，你担心怎么办？钱才岭，秦师爷，昨天晚上我跟你说的事情，你说要好好再想想，不知现在想好了没有？钱才岭，你跟府台大人可是不一样啊，孤身一人又无妻儿老小，你又何苦陪着他一起等死呢？可是我跟着府台大人7、8年了，我……不错，正因为你跟了他够久，所以你知道的东西才会比别人更多。你告诉我说，张府尹已经毁去了所有跟京城往来的书文，是真的吗？看来还是留了一些。这些书文都藏在什么地方？何必着急呢？如果你潜得过深，必对心肺有损。今日不成，明日再来吧。这是什么？物证。物证。你是说水下船体的断口处都有一样的凝胶？没错，这是乌厄粉和残胶掺和制成的，十分牢固，起码要下水浸泡好几天，才有可能被熔断，所以极难被提前察觉。可是，一旦遇到撞击，又会变得十分脆弱。截断补给，堵塞航道，断的可都是前线将士的命。干着之后，最起码有5州之地是一马平川。如果当时守城的不是平章大哥，如果平章大哥他……
干什么？不管他们想干什么，我只记得前线累累尸骨，我大哥血洒儋州，全都是因此事而起。事情发展到现在，我跟季风堂是明着卷入，府衙那边肯定也能猜到你是北境派来的人。碍于咱们的身份，他们现在都是不敢明着进攻，但要是把人证物证安全的护送出去，只怕也没有那么容易。你想好下一步怎么办了吗？进去说。我昨晚想了一下，大概有2条路可以走。其一，就是去附近的州府或其他郡府，请求安排足够的官兵护送。但此案现在关联未明，就算你去了其他州府，你又怎么能知道谁信得过，谁又信不过呢？所以还有第2个办法，那就是安静等着。反正我们等得起。陛下的特使应该已经在路上了，这个时候，一动不如一静。第2条路更好。但有段通州这个琅琊高手在，我所担心的是另一个人证。另一个人证？你说的谁啊？你想想，谁才是此案与京城最直接的联系？大同府，张府尹。没有他，我担心京城幕后的黑手未必能被揪出来。师爷，找我有事儿？张大人，还留着这些与宋大人的密函，是想到时候拿出来陷害你的保举老师，撇清你自己吗？你这么做，宋大人会很生气的。哎，张大人，我劝你还是沉住气，做好你自己该做的事情。到时候宋大人跟我一起努力。兴许你还有活命的机会，但是，如果你想提前倒戈的话，
还望府尹大人别辜负宋大人。知道了，立即召集你的手下精锐前去包围搜查那个废弃酒坊，这一次绝不能再失手。是。金师爷，既然还有机会除掉人证，那么府台大人是不是？啊，这是当然。宋大人与府台大人有保举之恩呐，若非万不得已，谁愿意看到张大人有所损伤呢？嗯。大人，这些时日我也看清楚了，张府尹绝不是个能撑得住的人。动手吧。是。有何贵干？请稍后。让开，让开！抓捕逃犯，头发路让开！二公子，请。请二公子听上饮茶，已经派人去禀报我们府台大人了。林姑娘，快想想办法。府衙出动精兵，行动如此公开，显然不是随意搜捕，而是目的明确，只图一个快字了。二公子现在还没回来，我马上去找他。林姑娘，你动作再快，现在也来不及了。太叔啊，把这次跟我出来的人全都叫上，有事情要走一趟。小侯爷，小侯爷，你手上只有那些人，拦不住的。我知道拦不住，但能来一试是一试吧。既然已经身在其中，总不能眼睁睁看着吧？你快去啊！啊！我尽量多拖时间，希望平静能尽快想出别的办法。拜托林姑娘了。云姐，我得去一趟府衙找二公子。他自称是谁？长陵二公子？是的。该来的总会来的。贵府从前衙到后院，有这么远吗？二公子身份不一般，想是大人要正装迎接，正在更衣。来人呐！来人呐！大人不必费力了，院子外头我清理过，没有人，谁也听不见。如今情势无奈，师爷觉得还是请大人自行了断的好。府台大人，你也算是为官一方，
但凡有一丝是非底线，落不到今天这样的地步。给我搜，看清楚，搜仔细了。里里外外都给我搜遍，一个角落也不许放过。等一下！干什么？闪开！你们想干什么？谁敢靠近我？小侯爷，大同府正在公干，您这是想干什么？在场的人都听着，我萧元启，乃先帝皇孙，陛下恩封莱阳侯，这间酒房已由原主转卖给我，便是我莱阳侯府的私产。未经允许擅自闯入者，皆是藐视陛下天威。小侯爷这话说的可笑啊！好，姑且我相信你是真的买了吧。那也不过是后置的产业，并非皇家分封采邑。地方刑道大案缉捕凶犯时，你仍无权拒之门外。小侯爷名下好像也没有什么真正的皇家采邑吧？倒也难怪，你不知道这之间的区别。二公子，他已经没有理由阻拦了，搜！动手！谁敢乱动？钱参领，你是朝廷挂职武将，自然知道我大梁素来是最有法度之地。若真有地方刑道大案，请问案由为何？缉捕之令何人所发？朱文何在？此地握有重犯，由府台大人亲令缉拿，一应文书当然都有。只不过眼下应以缉拿人犯为先。小侯爷若要查看申告，日后再说吧。搜！以为我京中闲散子弟就只敢说话不敢杀人吗？怎么，这就把你给吓住了？嗯？他毕竟是先帝皇孙，后位至尊，你敢杀他吗？放他们回了京城，可就谁也帮不了你了。马上动手，处理干净。上！府台大人在此，都给我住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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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都住手！都住手！张大人。还好吧？没事。府台大人在此，你们谁还敢放肆？府台大人被匪徒劫持，钱参领，你还不赶紧搭救？好吧，算我劫持他了。怎么，想逼我杀了他？文琪，各位大同府的弟兄们，
在下长林府萧平京，奉家父之命前来调查虎湾峡沉船一事，肯定不是盗匪。这位莱阳小侯爷承继皇家血脉，当然更不可能是盗匪。各位虽然是奉命行事，但是应该带着一些脑子。无故袭击皇族是何罪名？你们有没有想过？哼，你手拿一块腰牌，谁能相信真假？大同府地方断案，本与这位小侯爷无关。我们要攻击的人，当然也并不是小侯爷。大同府府台张大人就站在这儿，一句话都还没有说。钱三陵领受朝廷武职，我也将就承认，他有出言号令之权。不过你，麻烦在场的各位，谁给我介绍一下，这位先生是谁？此时此刻，你拿的什么身份、什么资格在这里说话？嗯？钱三林，你若真是被他这三言两语给吓住了，这最后的机会可就真的没有了。这位公子若真是长林王府的人，想必大家有些误会。不管缘由为何，至少还请你把我们府台大人放回来。只怕我愿意放啊，府台大人还未必愿意回去呢，是吧，府台大人？是。兄弟们，你们都看见了，大人这个样子，明显是受他威吓。你和小侯爷口口声声说朝廷法度，若真的依照法度，你们身份再尊贵，有何权利羁押朝廷命官？关于拘捕之权，就不劳这位大人费心了。袁术，二公子，把眼前这些人给我拿下！上！李信，你要小心。站住！别让他跑了！查验去没事，这事一过，咱还得回来。这一路还有林姑娘一起前往，没事。二公子，昨夜睡得可好？插手也就算了，还派袁术你亲自来，父王这儿多不放心我。好了，老王爷只是觉得，陛下派来的特使必是文臣，一路行动迟缓不说，身边也不会带太多人手，最终还是要从邻近地方州府借调兵马。这万一……我知道，但凡临近大同府的呢，合谋的可能性自然也就高些。所以父王干脆远远的从齐州派人过来，对吧？老王爷和世子爷正在回京的途中，
刚好经过齐州嘛。山柳营那位季将军品级够高，治军也不错，连老王爷都听说过他的军功，自然就想派过来给二公子您搭把手。二公子，袁将军，我带着手下的人搜了一夜，没有半点踪影，想那段同舟已经逃出城去了。琅琊高手嘛，都是些顶尖之人，自然没有那么容易被抓到。倒是季将军辛苦了。二公子哪里话？这些人断我前线补给，做的是何等卑劣之事！我也是为军之人，能受老王爷之托，略尽心力，那也是末将的荣幸。姑娘，这是要跟二公子一路同行到京城去吗？是啊，陈大夫这些天受到了不小的惊吓，我还是陪他们一起进京吧。有件事情想求求姑娘。云姐，请讲。早就听说帝都繁华，却没这福气见过。云姐，若是你想一起去的话，与我同行便是。多谢姑娘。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二公子，我想这样的事情并非他一时动念想起来的。这京城幕后的黑手是谁？他有提过吗？自从他上次差点被人灭口，就没怎么说过话。袁叔，派人将弟弟送入京，通知父王，我们这就回城了。是。他现在不开口没关系，只要咱们能安然入京，大理寺自然知道该怎么让他开口。是啊，关键是要能安然入京。季将军，回京这一路，恐怕咱们是不能高枕无忧了。二公子放心，季某一定全力戒备。我这趟出门，本想是游赏山水的，现在回想起来，倒像是非常久远的事。按我说呀，你早就该出去到处走走，不要老窝在京城里。我跟你不一样，府中只有寡母一人，我若经常远游，母亲必然孤单。二公子，哟，是二公子啊！季将军，看来二公子也跟我一样，不查看一遍是不能安心入睡的。哎，林夕姑娘，这么晚了，林夕姑娘还没有歇息啊？季将军，林姑娘，二公子，你们二位慢慢聊，我去那边再查看一下。路程赶得急，林姑娘和程大夫他们还吃得消吧？我们一家时常在外奔走，无需二公子担心。那天是袁启第一次杀人，
所以这一路上都有些低沉。不过这种事还得自己想开，旁人劝解太多也没什么用处。劝慰之言大多空乏，此时若有朋友相伴的话，总是好过没有的。知道你讲究，可半路上真没什么好酒了，将就喝吧。我只知道血是热的，但没想到会这么热。平静，你有没有过？我问的什么傻问题啊？你虽然没有军职，但也是上过2次战场的人了。平章大哥更是从10几岁起就担当重责，和你们比，我不过是杀了一个人，到现在手都还在抖，真没用。袁启，一个人有没有用，不在于他敢不敢杀人。这道理我明白。如果再有一次这样的事情出现，我还是会出手。二公子，咱们这一路小心翼翼地防备着，还从没安稳地睡过觉啊。不过，现在离京城最多还有5日的路程，咱们也可以稍稍松一口气了。季将军，怕是离京城越近，越不能松这口气吧？没错，没错。这幕后之人在京城周边的实力，应该比大同府更强才对啊。到了前面官道，四周开阔，让兄弟们也休息一下吧。好，就听公子的。不是都说1家最会保养吗？这入冬的风，你也敢由着他吹？二公子放心，我身子一向强健，不会生病延误你的行程。我有时候是真想不明白，为什么我的一举一动你总会先想到不好的地方去啊？可别说是因为我之前言语得罪过你。我知道，你早就不生气了。披上吧。他这一路上，倒还真是一个字都没说过。其实我这一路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想来想去还是没有想明白。什么问题？为什么是钱残令？段同舟虽然自恃武功甚高，但想要在重兵包围下逃脱也并非一件容易的事。他危急时刻冒险出手，先是冲向张府尹，随后却转头杀死钱残令，为什么？
当时我和好几个人都在张府尹身边，再加上你和季将军及时赶到，会不会是他担心失手，先干掉一个算一个？以他的功力，想要干掉张府尹并不是一件难事。可他为什么又放弃了张府尹，转头去杀死了钱财灵？这张府尹还活着，那钱财灵死不死有什么意义啊？到底有什么值得他非要出这个手段？这段同舟可是琅琊榜第4高手啊！朕瞧了御医的脉案，你的时政已愈，以后要认真多练练字了啊！孩儿遵旨。陛下，太子这次不仅是失政，也有邪气入体。濮阳上师进宫踏位定襄以后，立见效应，这安眠饮食也都好了许多。储君乃天下之重，故而你在宫中为太子设坛，命后宫贵精，朕都允准了。不过皇后啊，你若要太子的福报，就不能只想着太子的福报。甘州一役，前方殉亡多少将士？长林世子险死还生，难道皇后就没有为他们祈福之心吗？陛下所言极是，臣妾也曾与上师商议过，想在皇城前天苑点千盏长明神灯，启白神赐福，追念殉国英灵，祝祷世子平安。诸项安排皆已齐备，只因陛下政务繁忙，未敢轻扰请旨施行，是臣妾的疏慢，还请陛下恕罪。言重了，哪里说得上恕罪的话？元氏坐吧。你既然想着朕心甚慰，就这么办吧。臣妾领旨。二公子，怎么了？戒备了一路，对方应该也快要动作了吧？撤！你是不是手冷啊？才刚刚入冬就2个火盆烤着，怎么会冷？还不是因为你跟父王不让我乱动，我除了能练练指法，也练不成别的了。你这次伤得这么重，当然不能乱动。好，我不动。想什么呢？我在算行程，平津此刻也不知道走到哪里了。你是不是担心，他这一次从大同府回京的路上，可能会有什么事啊？爸，不是可能，是肯定会出事。长歌起，风转回廊，微微惊
锦绣明堂，变成战火万里冰雪望。人间多棒，月竹门宫墙，铁甲罗裙银枪，盘白首如霜。远是天涯，携手再无思量，烈酒当饮尽。